找死是吧？你才找死！你这是老虎闷压，只剩嘴硬了。我的拳头更硬，你要不要尝尝啊？林姐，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？天晴！天晴！天晴！哎呀，天晴！看见没？我这么多姐妹，一个打你们好几个，就问你怕不怕？他们这些人是过番挣钱填饱肚子的，你以为他们会跟你一起拼命啊？你还有你，都别给我趟这趟浑水，给我滚！听见没有？赶紧滚！吓唬谁呢？你让谁滚呢？臭无赖！你说谁臭无赖？我说你臭无赖！几个大男人在这里欺负我们一个小姑娘，要不要脸呢？你不是臭无赖是什么？像你们这样的，我在老家可没少打，我见一次打一次。疯婆娘，我给你台阶你不下啊！有本事你就动手，我不怕你臭无赖。你这是寿星宫上吊，嫌命长啊！我不怕你。我活这么大，还没有一个女人离我这么近呢，除了我妈。怕了。怕了叫声妈，我就不打你。我不缺妈，但我缺个老婆。我叫你一声老婆，你敢不敢答应？你敢？老婆。大哥。